欢迎来到骚麦娱乐综合频道，请点击订阅按钮关注频道，不要错过接下来的视频。这里是主要内容：迪丽热巴紫色杀马特特效发型曝光，土味视频暴露年龄，网友直呼好家伙。大家都知道迪丽热巴是新疆乌鲁木齐女孩，深邃的五官格外好看，并且签约了杨幂的嘉行传媒。虽然最开始的时候迪丽热巴只是在《古剑奇谭》中扮演一个配角，但是也成功让她走进观众的视野。之后身为老板的杨幂更是大力捧她，她出演的《三生三世十里桃花》可以说是让大家深深地记住了她，之后与吴磊合作的《长歌行》也是一部爆剧，就这样迪丽热巴也成为一位当红小花。相信大家都被《你是我的荣耀》中热巴的美貌所折服，觉得可爱、软萌。但是迪丽热巴本身的性格却古灵精怪，这一点倒是和《三生三世十里桃花》中的凤九一般。近日网上就曝光了迪丽热巴在趁造型师做造型时录制的一个土味视频。视频中热巴一头紫色头发非主流特效，配上土味 DJ 舞曲，真真一个杀马特。但是迪丽热巴本人却不觉得，并且沉迷其中无法自拔，经常录制一些奇奇怪怪的短视频，也让网友直呼好家伙，这就是土到极致就是潮吗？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有趣，请分享给很多人看，并留下互动评论。您的支持将为我们传播正能量，为我们创造更具吸引力的下一个产品。谢谢。